立足家国，安博是您值得信赖的财富管理专家。大家好，今天是温哥华时间10月27日，欢迎收看第二期港文播报，我是 Cherry。今天加拿大央行表示将维持 0.25% 利率不变，并发布前瞻性指引，表示正在结束量化宽松政策，警告通胀将比先前预测的更高，并暗示加息可能比预期更早。央行行长麦克莱姆为首的政策制定者表示，他们将停止增持加拿大政府债券，结束自新冠疫情爆发开始以来已向金融体系注入数千亿加元的量化宽松计划。加拿大央行于2020年3月开始大幅降息，通过尽可能降低借贷和投资成本来刺激经济。如今在保持利率不变的情况下，央行在最新声明中明确表示，随着经济恢复正常，通胀高于预期，央行准备尽快提高利率。特别值得注意的是，加拿大央行现在预计在今年剩余时间里，年通胀率仍将持续上行，平均将达到 4.75%， 已经是很高的数字了。目前，央行已经下调了对2021年和2022年加拿大经济的增长预期，将今年的增长率从 6% 降到 5.1%， 明年的增长率预测从 4.6% 降至 4.3%。 官员们表示，这是因为全球经济的供应中断情况比预期要严重。此外，推动价格上涨的主要力量，能源价格上涨和与疫情相关的供应瓶颈，现在似乎比预期更强大、更持久。加拿大央行已经通过逐步退出所谓的量化宽松计划，就表明了这一意图。在量化宽松计划中，央行每周买入高达50亿元的政府债券，以保持贷款成本低廉。现在该计划下购买的债券数量已经慢慢减少，并在今天明确宣布将结束购买，这是央行准备加息的迹象。经济师们认为，到明年年底可能会有多达4次加息。在央行今天的新闻发布会中，能明确看出通胀的核心指标也有所上升，只是幅度目前低于 CPI。 预计 CPI 通胀将在明年继续上升，并在明年年底前出现好转，回落至 2% 左右的目标。央行已经将今年和明年的通胀预测上调至了 3.4%， 这就意味着在明年上半年将出现更加凶猛的物价上涨现象。不过，央行行长麦克莱姆强调了通胀只是暂时性的，试图让大家关心。他说，我想向加拿大人保证，我们可以，而且我们能够控制通货膨胀。情况到底如何，物价是否会继续飙升，我们拭目以待。除去物价，加拿大人最关心的大概就是房价了。在今天的新闻发布会上，央行表示预计加拿大房价的疯狂增长将会放缓，在从近期创纪录的高位放缓后，预计2022年和23年房地产市场的活动仍将保持在高位。移民增加、收入水平稳健和融资条件有利，将支持房市持续走强。央行表示，房屋供应的增加将有助于减缓房价增长。今天早上，一架小型飞机在今天上午安省的万景市407高速公路上紧急迫降，现场的视频显示相当惊险。10月27日上午11点的时候，有推特用户发布了一张飞机停靠在高速的应急车道上的照片，照片里的飞机后面还有两辆警车跟随。在一分钟后， CT News 在一条推文中证实，有一架飞机确实降落在了407高速靠近 Woodbine 大道旁。根据现场的视频显示，飞机在大道上方急速下降，下降的速度非常快，有一种俯冲下来的感觉。飞机在一辆运输卡车头上俯冲下来，最后在繁忙的407高速公路，在多辆车之间，靠着左边的紧急通道稳稳降落，停了下来。约克地区的警方告诉 CB24 新闻，这架飞机是早上从机场起飞的，但是很快他们就遇到了机械故障的问题，于是被迫紧急降落在了高速公路上。拍摄视频的网友直呼不可思议，可能他除了在电影里，也是第一次在现实中看到飞机就这么直挺挺地竖在高速上。 CBC 新闻的消息来源指出，飞机上的这两人分别是正在受训的飞行员以及飞行教官，而这架飞机今天也是第一次出航飞行，而且在起飞前也做了相应的检查，没成想到第一次飞行就出了大问题。据最先到达现场的警官克里斯密特描述，这本来是一次例行的飞行检测，根据飞行员的说法，从飞机助跑起飞一直到达到了稳定的高度期间都没有出现任何问题，他们稳定在1000英尺高度
度之后，根据空中管制向左转弯。在切换油箱的时候，飞行员突然注意到了飞机的电源中断。很快，飞机的发动机开始出现异常，飞行员开始立刻寻找可以紧急迫降的地方。飞机当时滑行不了太久，返回机场已经不太可能。很快，407高速公路的工作人员就表示，为了配合紧急救援人员做出反应，该段高速公路的三个车道被完全封锁，该路段向东行驶的方向目前只有一条车道开放。工作人员也表示，如果需要，有可能完全关闭东行车道或整条高速公路。但警方也证实，该事件中没有人受伤，飞机或地面上的车辆也没有受损。可能是因为没有造成巨大的灾难，于是网友们都轻松地开起了玩笑。有网友表示，飞行员之所以选择407而没有选择401，是因为那里交通太拥堵了。还有网友调侃，407是条收费高速，飞机开上去要不要缴费呢？BC 省一名孕妇感染新冠病毒后，病情严重，不得不入院治疗，并用上了叶克膜。由于担心病况危及胎儿，医院决定提前近三个月进行剖腹产，并顺利帮助该孕妇诞下女婴。这不仅是一个医学奇迹，而且也是加拿大第一宗孕妇靠着叶克膜的支持成功分娩的案例。据本地英文媒体 CTV 报道，这名感染了新冠肺炎的孕妇名叫做克里斯朵，来自 BC 省的北部城镇圣约翰堡。大约在两个星期前，她和丈夫双双确诊感染新冠病毒，两人都没有接种疫苗。克里斯朵感染后病况严重，虽然她的预产期是将近三个月后，但是由于病情严重可能会危及胎儿，所以医院决定让她在叶克膜的维持下提前剖腹产。据悉，叶克膜学名为体外膜肺氧氧合机，是心肺系统重症治疗的一种设备，原理是把静脉血引出体外，让血液与氧气充分氧合之后再泵回体内，以代替心肺功能，可广泛应用于危重病人的急救。对于新冠肺炎重症者来说，这种机器无异于是最后的救生艇，被广泛应用。可是让一名上了叶克膜的新冠重症者分娩，在加拿大还没有这样的先例。剖腹产手术在上周六10月23日进行，克里斯朵顺利地生下了一名女婴，取名叫做斯凯勒。小斯凯勒的父亲比内特表示，女儿出生时非常的小，仅重3磅多一点，但是状态不错，已经可以自行呼吸，而且护士第一次尝试喂她，结果也很顺利。比内特还提到了自己和妻子没有打疫苗，表示现在非常后悔，但是幸好得到了医院的帮助，才让女儿顺利出生。女婴还要在医院待上6周，比内特打算带她的另外两名子女完成隔离程序后，带他们来探访妹妹。至于妈妈克里斯朵，现在依然处于昏迷中，靠着叶克膜维持生命，病情严重。比内特希望妻子的身体在产后能够有好转，撑过这一关。在周末风暴吹袭 BC 省南部海岸期间，一艘货船超过100个集装箱落水，这些装有沙发、扑克桌和汽车零件的集装箱目前正漂浮在温哥华岛北部海域。根据加拿大海岸警卫队周三修订的数字，周末天气恶劣，来自受灾货船 MV Zim Kingston 高达100多个集装箱落水。在周二对该船所处的海湾进行了广泛的调查后，官员和打捞人员确认，上层甲板上本应该有约1000个集装箱，丢失了106个，之前估计是40个集装箱。在集装箱落水后不久，这艘货船的船上集装箱也于周六发生了严重的火灾。装有危险物体的3个燃烧容器产生烟雾，被认为有危险后，16名船员被迫离开这艘货船。截至今天，海岸警卫队已经控制了货船上的火势，船员已经返回了货船上清点货物，并确认总计有106个集装箱落水。海岸警卫队在这艘船的周围设立了一个1海里的安全区，该船依然停泊在距离维多利亚海岸约8公里的海域。根据这艘货船上的舱单显示，在106个失踪的集装箱中，有2个集装箱内装有同样的挥发性物质，用于采矿的淀粉磺酸钾被美国政府归类为自然，对海洋生物也有毒。舱单还显示，周六落水的其他集装箱中的物品包括圣诞装饰品、沙发、扑克桌、金属汽车零件、服装、玩具、瑜伽垫、立式桨板和工业零件。一架海岸警卫队直升机和一架加拿大运输部的侦察机发现，这些集装箱漂浮在温哥华岛北部斯科特角附近的水域，而这些集装箱都有通风口，预计进水之后会沉入海底。海岸警卫队预计不会回收这些集装箱。
海岸警卫队表示，虽然报道有一些金属容器在岸上，但预计其他金属容器已经沉入海底。根据网上资料， Sam Kingston 是从韩国釜山新港港口出发前往加拿大温哥华港的途中，集装箱船只建造于2008年，目前挂马耳他国旗。好了，以上是本期港湾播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